哟吼，来劲来劲啊！直接来个心脏搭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我们今天去修一台空调。这位客户呢，讲述这个空调制热，开制热效果非常不理想啊。我们正在去的路上，然后等一下带大家看一下啊。我们已经到达目的地啊，马上拿东西。首先要准备维修包、安全带、氟利昂3样东西啊。但是小哥看到一样东西，带你们看一下啊。你看这家空调，哇，保护的多好！打了支架还给它打个雨棚，我感觉啊，应该用个被子啊把它包起来，才最好，防止它这个老化嘛。这个空调外机啊，大家其实不要用这个把它挡住啊，因为它本身背面就有很多灰尘，然后下雨的时候，它就会那个雨水就会把那个灰尘顺便一起冲掉。你这样做个盆的话，那个雨水冲不到它，所以灰尘一直在上面，这样不太好啊，不建议大家这么做。哎，胡师傅，你不等我吗？啊？电话又来了，来了，上来了，在楼下。行。来了半天了，我们还在家等你电话呢。啊，怪怎么打开了？其实灰，我叫洗了。哦，这灰尘满着了呢。灰尘太大是吧？马上胡师傅出去检查一下这个外机启没启动啊。现在是有风，但是好像有点凉嘛。再出去检查一下就知道了。转了，压缩机转了是吧？风扇没转吗？测一下制冷剂压力啊。胡师傅马上这个把制冷剂这个接上去看一下。现在机器运转是正常，压缩机启动。接上去了吗？现在压力是7个。啊？7个，缺氟利昂。怎么样加啊？它是什么管子？铜的吗？应该是铜的。你看一下。胡师傅马上把这个盖盖打开啊，看一下这个风扇为什么不转，啥情况？外机霜倒是接的好，重新拔电，重新来过。重新拔个电啊。风扇刚才为啥不转？这个制热，它有时补偿的时候，有时不转，直接重新插电，重新来一遍。这补偿啥呢？这补偿就是补偿啥呢？补偿压力。哦，我还以为补偿还要给他补偿呢，还赔款。哦，插紧了。好，开。我们刚才把电拔掉了，这回重新开一下。遥控在那边，看一下。那个万用表给我来量一下。好，马上胡师傅用万用表量一下，测一下这个风扇电是否正常。我就在这呢。啥玩意儿？风扇电没过来。风扇电没过来。确定风扇那根线电没过来？确定没过来。它这个外机风扇不转，这个线路没有电，内机不输送电到外面。我们准备直接给它来个搭桥。哟吼，来劲啊！直接来个心脏搭桥。OK， 胡师傅药到病除啊，马上加氟啊。还没加呢。好，开始加氟。压力在慢慢上升了，现在是快到10个了，上得慢。刚才胡师傅加了一些氟利昂，然后试了一下制热，现在到14个压力了，可能还要稍微缺一点，但是看它压力稳不稳定，稳定了以后，等会儿不够的话再继续添加。这是22制冷剂的啊。冥想啥呢？啊，睡着了。万用表又不用了，你拿着干什么玩意儿呢？你摆 pose 啊，拿过来。那作秀，你这胡师傅最喜欢作秀啊！你适合去走模特啊，摆 pose。
今天室外温度最高10度左右啊。我们这个制冷剂的话，压力的话达到20左右就可以了，18不能太大啊，反正就18、9、20啊，这个意思。它是这个天气越冷啊，压力就越低啊，天气越热压力就越高。这个压力稳定。哎，它外面有一根线，四头阀一拔它就制冷了，知道吧？你开的是制热，但是它外面一拔就制冷了。我们继续添加一点啊，这压力不够啊。这个制热压力的话，最好是达到18、9啊，18、9才够。好，好，现在就差一点点，我们刚才加到位了。制冷量加到了那个3个压力，插上去吧，把那个四灯阀插上去啊，装起来吧。好，装起来，进来，这把压力100%够了。行啊，好，收工，下来吧。马上把它这个过滤网上起来，上面机器上面还有一把起子，拿下来。OK 啊，问题解决了，马上收票票走人。好，我们走了，我们先走啊。好，你先走。好。这台空调已经搞定了。其实有这个空调啊，你别看它这个是个小问题哦，其实是个3个问题。我发现，首先是这个房东他过来啊，他一看我这个过滤网都密不透风了。首先是第一过滤网，第二呢，它是外机风扇不转，导致它压力上不去，所以导致这个就是这个热气不行。然后呢，然后又是制冷剂，又缺个几公斤啊，缺个几个压力，然后我们这么一冲啊，那胡师傅那个人一搞就来劲了，制热效果现在就是非常 beautiful 啊，比新的还好，比新的还好啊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你有没有学习到？大家空调不制热的时候，一定要把过滤网检查一下。首先是如果它出风出不来，效果就不行啊！喜欢的记得点个赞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